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喜欢看 NBA 的朋友都知道，每一位球星在命中一个关键球时，都喜欢摆一个独一无二的庆祝动作，这也是他们宣泄比赛情绪的一种表现。而有些巨星的庆祝动作也十分霸气，让不少球迷印象深刻，比如狼王的捶胸顿足，詹姆斯的霸王步等等。但是 NBA 中还有不少的庆祝姿势被联盟高层禁止，你知道背后的原因都是什么吗？穆大叔摇手指成专属说到穆大叔的经典庆祝动作，那么大家首先想起的无疑就是在大帽对手后的摇手指了。这一个极具羞辱性的动作是由穆大叔带进联盟，但是在他退役之后，摇手指这个动作就被联盟罚款了。之前奥尼尔在大帽乔丹之后就做出这个动作，结果自然是被裁判怒吹一涕。现在只要有球员敢在封盖后做出摇手指的动作，要么你选择让裁判看不见，要么你就等着被罚款吧。卡塞尔五步被联盟禁止看球比较早的球迷，对外星人卡塞尔应该并不陌生。作为长相有些非人类、酷似外星人的他来说，卡塞尔让球迷印象最深刻的无疑是他的庆祝动作卡塞尔五步，也就是球迷常说的爆弹舞了。这个动作有着一定的性暗示，类似男性托举自己的下体，这个动作也自然会被联盟禁止。毕竟让小孩子学起来这个动作自然十分不雅观。霍华德剪舌头涉及性暗示，如果说卡塞尔五步只算是一般的性暗示的话，那么霍华德这个剪舌头黄色因素就更明显了。作为一个十分不雅的动作，剪舌头除了这一方面，还代表着让客场球迷闭嘴。因此为了照顾球迷情绪和为了孩子的健康发展，霍华德自然收到了$20,000的罚款。维德哥侯里，如果说上面两个动作是因为涉黄，那么这两个动作就是因为涉黑了。之前在公牛的维德就在投进绝杀球后用了戈侯里这个庆祝动作，收到联盟的罚款。众所周知，芝加哥作为美国的帮派之都，在这个城市的主场比赛做这个黑帮手势，自然会让人遐想连篇。因此维德在耍了帅之后也是收到了$25,000的罚款，算是给自己的装 X 付了代价。皮尔斯到 OK 手势除了戈侯里，皮尔斯当时也因为帮派的到 OK 手势被联盟罚款。众所周知，皮尔斯有着很深的帮派背景，当时在一场比赛中，他在投进三分后灵机一动做了这个他们帮派的手势，做出这个手势后等待他的自然就是一张上万美金的罚单了。詹姆斯三分手涉嫌种族歧视，众所周知，以黑人为主的 NBA 对种族歧视可以说十分看重。因此当时詹姆斯在投进三分时用的这个庆祝动作，赛后也被联盟罚款警告。原因很简单，这个动作和巴西当地的一个歧视手势太像了。因此在当时巴西赛前， NBA 365身严禁使用这个手势 I quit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